航空公司都可以更为环保。然后最后呢，我突然觉得我们有点互补性。如果我是设计飞机器的外形的，师傅是设计发动机的，我希望能在有生之年内，我设计的飞机装上师傅设计的发动机。谢谢大家。大家好，我是来自四川省的石材。我分享我的梦想之前，先问大家两个问题。大家现在觉得幸不幸福？幸福。